谢款待。老板，我要同款路飞肉。入秋了，我们都吃乳鸽，好好补补。南市面条乳鸽冻干猫粮，一袋2里添加了2只乳鸽，9成肉，满满动物蛋白，冻干夹心，超级适口。补维 C 何必这么麻烦？有次凝级就够了。天然高维 C，好喝次凝级。